从今天起就由我领着你们学习科学知识了。你们谁知道地球是怎样形成的吗？我肥宅，让他们先回答吧。猫大哥，这可是你大出风头的时候了啊。我知道，我来讲，地球嘛，就是我们的祖先开天辟地给弄出来的。蓝猫，你爹管你叫傻帽对吗？我看呀，还得加一个大字儿，叫大傻帽。好吧。根据愉快教学原理，我们来做个游戏，咱们边学边玩，答错的一方公关，老鼠们你们就守关吧。好，我们去守关吧，走吧。啊，公关啊，我蓝猫肯定能过关了，来吧菲菲老弟。我抗议。你抗议什么呀？我们是一组的，菲菲老弟，你不想跟我一起公关了吗？我什么时候说过跟你一组的？谁叫你们俩坐在一起的？是你叫我回答的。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别练了，你没听见吗？老鼠向你挑战了。什么？我猫家军难道还怕他鼠家将吗？看我的！来了，他们来了，快，我们给他点颜色看看。烫死我了！哎呀，菲菲，真没用！看我的！蓝猫，就你这样，一辈子都别想攻进来。谁说的？快举起手来！我狐狸已经占领了你们的城堡，快把答案交出来吧！该死的老鼠！看我的！快交出答案来，快点！该死的老鼠！我来了！好啊！你要是不把答案告诉我，我就把你扔下去。我说，你先把我放下来。肥肥老弟怎么样啊？不错，你们这两个强盗真没办法。大约在几十亿年前，太阳系还只是一团充满气体和尘埃的星云，它的中心在旋转运动过程中逐渐形成了一个质量巨大的发光体，就是太阳。后来在太阳的周围形成了一个绕太阳旋转的星云盘，盘中的微粒在不断碰撞中，固体微粒吸附气体微粒，形成了大小不同的团块，这些大团块又吸附小团块，最后形成了很多行星的胚胎，地球就是其中之一。这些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是哪年的老黄历了？大约距今46亿年。什么？几十亿年前的事儿，你居然比鸡大婶还能瞎编呢？
谁说我在瞎编呢？肥仔说的是有科学根据的嘛。哎，猫大哥，什么科学根据呀？我看都是瞎编的。什么？你们两个臭小子都给我听好喽！肥仔说的是地球距今46亿年前的天文期。地球形成后，历经了天文期、地质期、层圈结构期的漫长历程。当时的地球温度很低，物体大多处于固体状态，多种物质不分轻重地混杂在一起。随着地球体积的不断增大，内部放射性元素在蜕变过程中释放出来的热能逐渐积聚，使温度不断升高。固体状态的物质逐步变成塑性状态。地球内部的物质在重力状态下发生分异，最重的物质沉到地球深处，形成地核，较轻的物质在地核的上部，叫做地幔。地球表面的物质最轻，叫做地壳。地壳、地幔、地核是地球内部层圈，这个过程是在天文期之后的层圈结构期完成的。那为什么太阳系中只有地球才有生命呢？这个问题你还是去问淘气。啊，老鼠啊，跑了！他们跑了，哪儿跑？追！回来！站住！又要玩工程游戏了，好，看我的！石头墙，哎呀，烧死我了，烧死我了，哎呦，救命啊，菲菲，快救命，哎呦，哎呦，老鼠们吃我一炮。这下你们跑不了了吧？快说答案在哪儿？在这儿呢，吃我一枪！地球在太阳系九大行星中排列第三，它和太阳相距15000万公里。这个距离使地球获得了足够的能量，特别是维持生命活动的适合的温度。与其他行星相比，地球具有适当的质量和体积，吸引住了支持地球生命的大气。在地球的形成过程中，它的内部层圈不断的运动引起了火山、地震等剧烈的地壳运动，以及潮汐涨落、沧海桑田、高山幽谷循环往复的变化，也使得地球成为唯一有支持生命活动的充裕氧气和液态水的星球。经过了几十亿年的变化，地球才终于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
真正成为了人类生活的家园。你们看，现在的地球是一个多么美丽可爱的星球啊。蓝猫，答案你也知道了，城堡你也攻占了，该放我们走了吧。贝菲老弟，这次跟着我没错吧？啊，哈哈，得得得，今天我高兴，就不难为你们了啊！走吧，啊！哈哈哈哈，我们赢了，我们胜利了，哎呦！跟着你总是倒霉，哎呦。